女人有这几个小动作，其实是在撩你，男人别不懂哦。在这个快节奏的时代，人际的关系变得日益复杂和多变，男女之间的交往更是如此，微妙而充满了变数。很多的男人在解读女人的心意的时候，常常会感觉到很困惑和迷茫。其实，女人在撩你的时候呢，往往就会通过一些小动作来传递他们的心意。第一点就是频繁的眼神交流，眼睛是心灵的窗户，眼神交流是人与人之间啊最直接的沟通方式了。当一个女人对你产生好感的时候，她往往会频繁的跟你进行一个眼神的交流，给你抛抛媚眼啊，或者是用温柔的眼睛注视着你。仿佛呢是在告诉你他的心意。如果你发现了他经常在你身上停留他的目光，那么很可能他在撩你了。第二点呢，就是主动的找话题聊天。女人在撩你的时候呢，往往就会主动的找话题跟你聊天的。她可能会问一些啊关于你的兴趣爱好啊、工作生活啊等等方面的问题，试图了解你的内心世界。同时呢，她也会分享自己的经历和感受，让你更深入的去了解她。这种主动的找话题聊天的行为，其实就是在向你展示她的兴趣和关注的。第三呢，就是不经意的去身体触碰。身体接触呢，就是人与人之间亲密关系的一个体现了。当一个女人对你有好感的时候，她可能就会通过一些不经意的身体接触来撩你。比如说，在交谈的时候轻轻的去触碰你的手，或者是走路的时候故意的去靠近你。这些呢，看似很微小的一个动作，其实都蕴含着她的一个心意哦。第四点就是对你特别的关心。女人在撩你的时候，往往就会对你表现出特别的关心。她可能会关心你的身体状况，提醒你注意休息和饮食。她可能就会关心你的情绪状态，在你失落的时候给予安慰和支持。这一种特别的关心，其实呢，就是在向你传递她的温暖和爱意的。第五呢，就是主动的去邀请你参加活动。当一个女人对你有好感的时候呢，她可能就会主动的去，邀请你参加一些活动，比如说一起看电视啊、吃饭啊，或者是参加聚会啊等等。这一种邀请其实就是她在创造跟你相处的一个机会，让你更加深入的去了解她，也让她有更多的时间与你相处。如果你发现了她经常邀请你参与活动，那么很可能她就是在撩你的。人也要学会主动的去回应女人的这一些撩人的小动作。如果你对她也有好感，不妨试着主动一些，给她一些积极的反馈。这样呢，不仅可以增深，这样就不仅可以加深你们之间的了解，也能够让你们的感情更加的深厚。今天我们的话题就分享到这里，下期再见喽。